到底要怎样？到底是什么问题？为什么搞到现在？这2个月了，什么都没有，我们 gap 都成功了的，不是吗？这样你1个月到底会搞什么呀？合作这个东西就是没有办法了，总是会有点 argue。我们经过无数次的吵架，还有很多次的冷战。不过有时真的是做一些比较特殊的设计，真的是要互相体谅一下。只是就像我们的这个 project 流水箱是真的很复杂的，在一开始可能我也不能够接受 delay 了这样久，看到他们在努力的过程中，我也觉得应该要体谅他们。说现在的话，我已经停更了一段时间了，基本上都是在烦着这些流水箱的东西，还有编排一些整间店的处理。8月1号终于可以拆下活定了，耶！可是流水还没有完全好。唉，其实已经到98间了，现在要解决一些小小的一些问题，比如讲喷水啊，还有一些可能流的过程中可能还是有一点点瑕疵啊，所以我们想要